励志4个月，拆遍所有 1.5P 空调。本期给各位带来的是日立的白熊军 D1 系列以及格力的云锦 Pro。还是老规矩，我们只拆机，不做任何主观评论。视频下面不会有任何的带货链接，详细的拆机数据会以表格形式给各位打在公屏上。闲言少叙，我们直接开拆。好，两款机器现在已经拆箱完毕，我们来开始称重。在称重之前呢，我们准备了一个1000克的砝码，我们来校验一下这个秤的精度。大家看一下，1000克没有任何问题。这是1000克的砝码。我们先量一下内机的重量，先量格力云锦 Pro 的。格力云锦 Pro 它的内机的重量是 10.55千克。日立白熊军 D1 系列，它的内机重量是 8.05千克。格力云锦 Pro， 它的外机重量是 27.10千克。日立白熊军 D1 系列，它的外机重量是 26.90千克。现在呢，外机拆机已经完毕，我们来看一下两款产品的冷凝器的配置。日立白熊军 D1 系列冷凝器铜管的长度是92厘米，日立白熊军 D1 系列冷凝器翅片的高度是53厘米，日立白熊军冷凝器铜管的直径是7毫米，Phi7的铜管。我们现在来查一下日立白熊军 D1 系列冷凝器铜管的数量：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，一共是1.6排，每排是13组，合计52根铜管。格力云锦 Pro 冷凝器铜管的长度是82厘米，格力云锦 Pro 冷凝器翅片的高度是54厘米，格力云锦 Pro 冷凝器铜管的直径是7毫米，Phi7的铜管。我们现在来查一下格力云锦 Pro 冷凝器铜管的数量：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一共是1.6排，每排12组，合计是48根铜管。现在呢，我们来看一下两款产品冷凝器的风扇电机。格力的云锦 Pro 冷凝器风扇电机采用的是通德电机，900转每分钟，30瓦通线。日立的白熊军 D1 系列冷凝器电机采用的是 V0 电机，970转每分钟，47瓦铝线。现在呢，我们来看一下两款产品的压缩机以及制冷系统配置。格力呢采用是格力自家的压缩机，型号是 QXF098ZE170A。然后我们看这里，格力的四通阀呢采用的是顿安的四通阀，材质是钢制的。然后在这个位置看，格力是有电子膨胀阀的。电子膨胀阀同样采用的是顿安的电子膨胀阀。日立的压缩机呢，它的这个型号是在里面的。后面我拆开了，我把这个照片给各位附在这个左上角。它的型号呢是日立的压缩机，型号是 GSD098CKPA7GK。然后我们看一下日立的这个四通阀同样采用钢制的，它的材质呢是3花的四通阀。然后我们再往下看，这个位置是有电子膨胀阀的，电子膨胀阀呢同样采用的是3花的电子膨胀阀。现在呢，两款产品的内机已经全部拆开了，我们来量一下两款产品的蒸发器的配置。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蒸发器铜管的长度。日立白熊军第1系列蒸发器铜管的长度是66厘米，日立白熊军第1系列蒸发器铜管的直径是6毫米
Phi 6的铜管。我们现在来查一下日立白星君第一系列蒸发器铜管的数量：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，一共是16组32根铜管。日立白星君第一系列蒸发器灌流风扇的直径是12厘米。然后我们看一下它这个里面，日立白星君第一系列是没有电辐热的。我们现在来量一下格力云嘉 Pro 蒸发器铜管的长度。格力云嘉 Pro 蒸发器铜管的长度是74.5厘米。格力云嘉 Pro 蒸发器铜管的直径是5毫米。Phi 5的铜管。我们现在来查一下格力云嘉 Pro 蒸发器铜管的数量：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，一共是16组32根铜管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灌流风扇直径。格力云嘉 Pro 蒸发器灌流风扇的直径是10.5厘米。然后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位置，这是一个电辐热管。格力云嘉 Pro 制热是有电辐热加热的。然后我们看格力云嘉 Pro 呢，在侧方和下方一共有2个步进电机。步进电机的品牌呢是凯邦的。日立的白星君呢只是在侧面有一个步进电机，这个步进电机的品牌呢是欧凯的。以上呢就是本期测评的全部内容，详细的拆机数据呢也给各位打在公屏上了。大家还想看哪些产品的拆机对比